各位投资人大家好，欢迎收看见股之星赵立的一个解盘节目。那我们的解盘节目是盘中了，大概是11:30开始。那我们先来看一下，我要跟大家报告的就是说美股，其实你可以发现今天的台股其实是呈现震荡的走势，我想等一下来跟大家报告。我想今天的标题最主要就是美国的财报季已经进入尾声，已经进入尾声了。那之前说到的就是说为什么美股在前一阵子这阵子的表现非常的强，是因为比较好的财报 S&P500 里面公布的财报有超过80%是优于市场预期，并且展望也是优于市场的预期，所以让个别股的公司就大部分个别股的公司优于市场的预期，所以把大家对于未来景气有一些的疑虑把它缩减了，就是疑虑减轻，所以带动了这一波四大指数甚至在其他的一个个股的表现也相对上来讲是不错了。除了四大指数之外，你比如说像罗素2000也是创下波段新高的一个水准。不过我现在要跟大家讲，那是过去是在之前也跟大家讲过，指数的规划其实也如同我们所预期的一样。那现在我要跟大家讲的是美国的财报季已经进入尾声，就是说已经公布财报的还没公布财报的剩下不多了啦，寥寥可数啊，也对台股来讲也不重要了啦。所以在那刚刚提到，因为财报大部分都优于市场预期，所以当财报陆续的结束的时候，突然之间发现好像没有什么利多了，大家知道我的发现没有利多了哇，那当然指数又涨了一段，个股又涨了一段的状况之下，当然它就容易出现调节性的卖压出笼。你就指数的角度来看的话，其实你在一个月前，我们暂时不要讲个股，就指数来讲，你在半个月前买的，你赚钱；你在一个月前买的，你也赚钱。所以当来到压力位置点，当来到所谓的短时间要有非常利多减少的状况之下，就是利多减少的状况，因为财报已经快结束了，那你当然适时的逢高减码，这当然是正常的。所以那只是说在未来来讲，你要布局的股票当然你还是要留一些，除了财报好，财报是过去式第三季的财报那是过去式你要留意这一季，你要留意明年展望好的股票，甚至于后年还会比明年成长的股票，这些才是你做波段所需要选择的股票。你不要去找一档明年 EPS 比今年衰退的股票，你去做跌升反弹有意义吗？你觉得这样的操作有意义吗？真的没意义啦，真的没意义。我想，你当然跌升反弹的股票是偶尔为之啊。你要真正会让你赚大钱的股票，其实还是中长线走多头的股票。什么叫中长线会走多头的股票？我们不要说那种非常非常投机的股票，我们讲正常性的股票，其实会让你波段大涨的股票，基本上它都是明年的业绩比今年好。后年的业绩预估也比明年好，大家知道我的意思吗？这样你才有想象空间吧。不然你找一档明年 EPS 营收都比今年衰退了，那不跌就已经很厉害了，你要叫它涨吗？除非跌很深，进行跌升性的反弹。我想是这样的情形跟大家报告。所以你的重点在现在还是要布局展望家的股票，听我的话，相信我的话。好，我想我们研究基本面，我在券商这么久，大家也知道哈。好，所以先跟大家讲标题跌升反弹强强反弹的股票跟抢银行一样抢个几天没抢到停损就要设定好就要跑了哈，我想是这样。好，那其实我还是要跟大家报告一下要加到我们的 LINE@ 啦齁，你可以扫描 QR code 你可以扫描这个 QR code 记得要加入啦齁，或者是在 LINE 打 at 搜寻 at GOOD158@ GOOD 吧，因为你可以掌握到最新的节目的通知啦、等等等啊，反正我们都会第一时间通知大家所以你加入这个是有非常大的好处。那当然除了这个之外我先跟大家报告你可以加入之后，然后请点我请点我，点完我之后，你记得要按加一你要记得按加一这样你才接收得到讯息不然你接收不到讯息你要记得按加一好，那另外的除了 LINE@ 之外，还有 Telegram Telegram 也是 Good 158518 GOOD 158。那当然 LINE 的你要加一个@@GOOD 158那或者是 FB
哦，建股之星王兆立哦，那个你也可以扫 QR code 哦，大家赶快去选择这些东西啦，因为每个哦每个所谓不管是 Line at 啦，或者是 FB， 甚至在 YouTube 哦 YouTube 的部分，你也可以扫 QR code 哦，那你假如要 Google YouTube 的部分，你就找王兆立分析师，那你要记得按赞加订阅，然后开启小铃铛，为什么？因为其实我们有时候都会上一些哦财经的媒体哦一些晚上或者下午哦播出的一些的节目财经节目，那我想我们会哦在制作完节目之后，你有按赞加订阅加开启小铃铛，那他就会哦通知你哦他就会通知你。那就像昨天我有去录哦我是金钱报哦，那这个我是金钱报的一些内容哦，你也可以在 YouTube。看得到哦，那你当然要加入啦，你加入他才会通知你，你没加入按赞订阅加开启了他不会通知你。好，来，那我想这个部分以铜为镜可以正衣冠哦，这是我们建股之星的为什么取建股之星的由来哦，由来。好，那我们先讲一下大盘的部分哦，跟大家报告一下大盘的部分，其实很简单，我说过我们的看法不会一天就改变哦，我们的看法不会一天就改变。其实就如同这一波指数在几乎最低档的时候，16000出头点的时候，我就跟大家报告，那个地方你不用去害怕，因为美股的财报之后会优于市场的预期，它会化解到大家，因为财报的优于预期会化解大家对于未来经济成长的疑虑，它会慢慢的化解掉，这就是灰犀牛会离我们远一点点，哦，会离我们远一点点。好，那所以在这样的一个情况之下，当然指数就来了。其实前几天，其实这一阵子我也跟大家，当谈到17500到17600的时候，它就会开始进入了所谓压力区。这是从技术面的角度来看，其实换句话说，代表什么？它就是财报尾声近了啦。其实就是美股的财报尾声近了，就是这些的原因啦，大家知道我的意思吗？指数又涨太多了，所以东西，所以我为什么会定在17500到17600？所以你可以看到。今天的指数是不是就在这边开始出现回档震荡？那会不会短线上大跌？也不会，所以就是这个地方它会有压力啦，它会有压力，它会在这个地方震荡。那不过没有关系，你留意一些除了具备题材性，题材性就是说未来的展望，未来这些好的有梦的之外，你一定要兼具财报哦，为财报的部分，就第三季的财报或许还不错，也非常不错。那未来展望会更好的股票，不是只有第四季，你要展望到明年，甚至于后年，哦，我想这个是非常重要。我们的选股逻辑，我们会操作的大波段的股票，几乎都是要选择这样的，不能说几乎啦，一定要选择这样的股票，除非你是短线上的操作，短波段的操作，你就不一定。大家了解我的意思？好，来，那今天美股的部分来讲的话，其实我要跟大家报告，美股这个地方也整理了啦，好，就同我所提到的，好，那其实有一个东西很简单，台股当然也整理了哦，好，记得哦，17000，这个我在之前就讲过，17000到17600这个地方的压力大哦，所以它就会进入震荡，这个地方会进入震荡箱型的整理，个别股的表现为主。好，这个是不是都被我们命中，对不对？那时候大家看的很多，对不对？我说外资会陆续的买超，有没有？FOMC 会议完结束之后，外资是连续买超3天，是不是也如同我们的预测？我不是神，可是重点是我们对的机会非常的高啦，大家知道我的意思吗？因为我们看得懂未来，我不会再拿过去的东西跟你讲，拿现在已经发生的东西跟你讲，那是没有意义的。你是要去研判未来的走势啊，不是挥掐鬼啊，对吧？啊，那底下本比啊狗吠火车，或者狗在那边吠火车，有用吗？那没用的啊，事后解盘大家都会啦，你要有事前的规划，不管是指数，不管是个股的规划，那这些我跟大家报告，最重要的都是来自于基本面的研判，所以你才可以看到为什么不管指数或者是个股，其实我们胜的机会，对的机会其实非常高啦，非常高。其实你持续看下去，你只要不相信，其实你持续看下去，其实有我的很多的粉丝看很久了，其实他们都这样讲，真的啊，你可以去问问啊，哦，你可以去问问。好，来，那外资连续买超，那到昨天我是跟大家讲，在昨天的时候融资增加15天，我说这天天增加都是一般的投资人在买或主力业内，那你说
它就指数来讲已经涨了1000多点，难道这个地方不需要震荡吗？你觉得这样一直喷一直喷一直喷吗？因为有这么简单吗？这些人会想要获利卖出啊，大家知道我的意思。所以我是跟大家讲，融资最近大幅的增加会让庞氏有一些的压力啦，会让庞氏指数有压力啦，相信我。所以你今天又是不是看到，大家知道我的意思吗？我想我们的看法不太会改变啦，我们的看法短时间都不太，除非基本面有变化。好，那重要的我跟大家讲几个，一个是 Tesla 跌了 11.9%、快 12%。 等一下我跟大家分析 Tesla， 因为你们觉得 Tesla 是因为他们的执行长卖股票吗？其实我跟大家报告不是，等一下我再来跟大家讲，非常重要。那 Tesla 跌会不会使得电动车整个出现大幅的下跌？不会哦，我跟大家讲也不会哦，等一下我再来跟大家讲哦。那另外一件事， Tesla 跌了重挫，光达的指标 Lumina 哦， Lumina 它的股价在今天大涨了接近 15%。 Lumina 是光达的，光达的，那台湾的光达你也知道我最看好谁啦哦，等一下我再来跟大家讲，这个我前几天我讲过了。我想我们的看法其实不太会改变，我一直强调哦，我一直强调哦。好，那美国十月，所以你报我们的股票其实睡得着觉啦，很安心啦，因为我们的股票说真的未来展望都会不错的啦、哦、未来展望都会不错。好，那美国十月核心 PPI、哦、在总金的部分 PPI、哦、低于预期、哦、低于预期，那公债殖利率大跌、哦、那金融类股承压，所以你可以看到今天收盘的金融类股大部分美国的金融股也回档修正，因为大家预期通膨的压力减轻了，因为生产者物价指数它是低于预期的，核心的 PPI 是它是低于预期的，所以公债其实就是大家觉得升息的脚步有可能会放缓，那所以美国的金融股大概就是来自于美国的金融股会涨，升息对美国的金融股是利多，因为他们认为利差会扩大，利差会扩大，所以当假如升息的脚步放缓，美国的金融股以银行为主体的这些金融股来讲，当然投行那不一样，摩根斯丹利啦，摩根大通啦，那是不一样的，那是投行，好，那是投行。那我想他们多少其他金融股也承受一些压力所以四大指数全面收回。好，来，非常重要，我跟大家报告，因为这我们都是盘中的节目啦，11点30分，大概11点30出头被开始啦，所以这个在11点30分。好，来，那你看一下，这是分时走势图，这是技术面那其实也来到这个地方的反压了，对不对？这个地方也套了量。那融资这个就如同我讲的，你看增加几天，我看一下16天增加202亿，对不对？融资是一直增加，一直增加，一直增加16天。那你说融资一直从这边增加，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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你说200亿多不多？说多不多，说少不少啊。那所以你假如说从这边开始增加，你把它对上去，这边开始增加，当然人家开。一般投资或主力也买这边，那当然在这个上涨的过程当中来到这边，它当然会先减码，所以就会震荡嘛再加上财报的部分嘛，刚刚所提到的。好，来，那我先跟大家讲，你要懂，你要了解真正的大方向的部分你要了解真正大方向的部分。好，就像 Tesla 部分，我相信今天昨天是 Tesla 下跌了 4.84%， 对不对？那当然市场上就说莫斯克就马斯克啦马斯克莫斯克都可以，翻译不一样而已，翻译不一样而已要卖股要卖他有可能 10% 的持股那因为他在推特呢他线上投票结果显示他认为要卖股 18% 那不同意者是，所以他决定要卖等等，不管，所以他要卖他持股的 10% 他要卖他总共持股 17% 啦那要卖 17% 里面的 10%好，那下跌了 4.84%， 你把这个数字记起来 ,4.84%。那今天的 Tesla， 今天的 Tesla 跌几%？我刚刚看一下我们看一下，跌快 12%。今天收盘跌快 12%， 你知道为什么跌吗？我跟大家报告，不是要卖股啊不要，我跟大家不懂的人 又说这个了，因为要卖股啊卖股那天也才跌 4.84%， 当大家知道他要卖股的时候，那一天也才跌 4.84%。那难道今天又跌了快 12%， 今天又要卖股吗？我跟你讲不是的啦，大家知道，所以你解读要正确，当你解读不正确的时候，你就会心慌慌意乱乱，
大家的心很慌，意很乱，你也不知道要干嘛。我相信很多人的解读都不会对的啦，都不会对。我跟大家报告，为什么今天会跌得更重，跌得快12%？因为 NVIDIA 的关系，因为辉达就是 NVIDIA 的部分，因为他也要开始哦，他要把他这个系统哦纳入所谓的生成资料生成引擎跟虚拟化化身的技术。那这个是什么意思？他就是要把这个技术导入电动车应用为目标，他要把它导入电动车，你知道我的意思吗？这一些导入所谓的自动驾驶哦 ，NVIDIA 正致力将高性能晶片软体安装到汽车中，提供 AI 技术来训练自动驾驶计程车或自驾车，就是他要发展晶片，然后把它用导入所谓的自驾车或者是自动，反正就自驾车这一块啦，大家知道我的意思吗？那大家就会怕安娜有安娜完蛋。那 Tesla 的部分来讲，它电动车领先的技术是不是有可能被 NVIDIA 超越？大家知道对吗？ NVIDIA 是非常大的公司啊，市场当然会怕啊。你今天假如是一个阿猫阿狗，不是 NVIDIA， 是一个阿猫阿狗好了，我跟大家报告，大家有可能不会怕啦。啊，你比如说我个人觉得啦，这是我的想，假如今天是 Intel 哦，那有可能就不太会怕。那其实是 NVIDIA， 当然大家会怕，它实力这么的坚强，对不对？它的晶片等等这一些，哦，显卡等等这一些，其实说真的，我的意思说它真的是很强，所以当然大家会怕，哦，所以才使得 Tesla 的股价今天收盘跌了快12%，你知道我的意思吗？因为好像面临到 NVIDIA 竞争的一个压力，哦 ，NVIDIA 竞争的压力好，那在这个地方来讲，所以这个是对 Tesla。产生的影响，就是说，是来自于 Tesla， 是来自于竞争，在自驾车这一块的系统的部分来讲，它遇到了所谓的竞争的一个压力，大家知道我的意思吗？哦，那其他会不会？其他不会啊，大家知道我的意思。好，那其他车厂不会啊。那来 ，NVIDIA 宣布和光达指标厂 Numina， 哦 ，Numina 来进行合作，这个就是光达，哦，最高在2024年。哦，汽车在转最新的安全的驾驶系统，就是说未来来讲，其实很多的车厂目前看起来大概只有 Tesla 它不太用光达，可是也不一定哦。其他车厂像 Apple 等等这些的车厂，未来的自动车基本上来讲，他们有可能都会使用光达，哦，他们都会使用光达。所以在这样的情况之下，当 NVIDIA 宣布和 Numina 进行策略联盟的时候，你看一下Numina 的股价，这个是 Numina， 哦 ，Numina 的股价今天收盘不碍于美股四大指数的下跌，哦，它是全球车载就 LiDAR 的领导者，收盘涨了快15%，收盘涨了快15%，这个是最近这一个月的走势图 ，Numina 最近这一个月的走势图，大家知道了，今天收盘涨了快15%。那你看一下 Tesla 的股价，对不对？这个是今天收盘，这个是昨天收盘，昨天跌4%多，今天收盘跌12%多，回档了16.8%，回档了16.8%。所以我要讲的意思就是说，其实大家不要因为这个事情对电动车开始又产生，哎呦啊是怎样子啊？是不是电动车又挂了？是不是我还听过？是不是要汽车投喘啊？要跳车啦？又要跳车了？然后又要去投船了，上船了，什么意思你知道吗？就是要把电动车的股票卖掉，然后又要上去买船票啊。之前是大家是说啊要弃船搭车，大家知道是不是？不要搭船了，换要买车票，要搭车啊。到底是要搭车还是要搭船？你总不能股票一天涨一天跌，跌了两三天，涨了两三天之后就又要搭船，又要搭车，又要弃船，又要弃车。我跟你讲，你这样子不是神经崩溃吗？大家知道你不疯了吗？然后市场涨上来就开始爆了一堆利，跌下来就开始讲利空，这都媒体最厉害的，这也是很多分析师最厉害的啦。看盘解盘，这一堆人都超厉害，我从来不会这样跟你讲啊。大家知道我的意思，我从来不会啊。跌只要是真的跌。就像 Tesla， 我就跟你讲是跌，最主要是跌 NVIDIA， 有可能在自动驾驶芯片这一块来讲要跟他竞争，其实他的威胁就在这边。那你说 Tesla 会这样就挂了？不会啊，因为那个威胁的压力是来自于未来，也不是来自于下个月，也不是来自于下一季，也不是来自于未来的半年，
只是因为 NVIDIA 这个竞争对手太强了，大家一听到的时候，因为 Tesla 以前都是利多，你看这个股价涨你就知道全部都是利多，对不对？又有卖车子卖得多好怎样，大家知道我的意思吗？所以全部都利多的时候，突然之间一个利空来比较大的、哦、大家突然之间头晕，你知道吗？头晕啊，所以当卖一胖就下来啊，就这么简单啊。啊，你说他就挂了吗？不会啊，他怎么会挂？我不是说他一定会在短时间之内再创高，我不是这个，我的意思说他不会今天比如说已经跌了，从高点回档到 16.8%， 你说会真的就要这样一个礼拜之内再跌个 20% 吗？我觉得这种都不会啦，大家真的不要想太多啦，大家真的不要想了，我是这样说啦、哦、我是这样认为，因为我们是有基本面的研判的啦，不会跟你讲说啊，现在看到 Tesla 这样子，那你怎么不讲 Lumina 大涨呢、欸、对不对？ Lucid 也没大跌啊，说真的啊，对不对、哦、我想很多东西你要继续看下去。好，那假如讲到光打，假如讲到光打的部分，我不是跟大家报告过吗？你要光打的股票当然有五茂、宏、捷科、全新、联雅、 IET、 光宝科、嘉麟等等这一些、哦、等等啊，反正列了好几档啊。可是你真的要买，你真的要留意，其实我跟大家讲，像我的逻辑都很简单，我不可能这个产业，比如说我看好光达，我买三档光达，不可能啊，因为你资产要配置，你持股要配置啊，我只能选我认为未来成长性、爆发性最强的股票的那一档，就这样子而已。帮我买那么多光达干嘛？其他的不用买嘛，你有那么多钱嘛？因为你假如都买，那你持股比重整体的持股比重不是过高吗？对不对？那光达当然是它具备未来性，所以我们就去挑一档我认为光达里面是最纯的光达，不管是今年的爆发力跟去年做比较，不管是明年的爆发力跟今年做比较，不管是后年的爆发力跟明年做比较，我想它都会大成长的。股票又涨不多了，我觉得这种股票就是我们的严选股。所以有时候我在讲，其实有时候股票就是这样子，股票不会天天涨啊。那我们不持股比重控制好，其实说真的不用太担心啊，除非大盘有连续重挫的风险啊。假如大盘没有连续重挫的风险，其实说真的持有好股票，持股比重控制好，个股的持股比重控制好，跟整体的持股比重控制好，我想你不用太担心。好，我想是这样的，真的这个我就不再多做说明了哈，我跟大家报告。因为之前好来货柜，我相信货柜的部分其实大家也非常的寄望啊、哦、非常的寄望。那其实货柜的部分在高档的时候，其实我也跟大家报告过，叫大家真的要避开。我想那一波也被我们命中，那当然逻辑大概都差不多。那只是说因为这个地方很多人啊、哦、又开始看好货柜三雄，尤其宏远证券，宏远证券真的也蛮厉害的。厉害是在低档的时候真的让它讲中了、哦、股价大涨。那蛮逊的，就是高档的时候它也是沿路看多，股价也下来跌了一大段、哦、就是有对有错啦、哦、有对有错。好，那当然它现在又看好，所以有些人又觉得宏远证券对怎样等等等等等等、啊、我想其实说真的，我讲我的看法啦，这个看法跟之前在高档的时候跟大家的看法，跟大家讲的看法其实都是一致性的，真的是一致性的。那你相不相信假如我们是用评价的概念，本益比的评价、股价净值比的评价等等等来看这些的东西，假如我讲这些你认同，那你就继续听下去，假如你不认同，你觉得我是行酸，那你就不要听。其实在这一波回档到几乎最低点的时候，在这个节目当中或者是在之前我的节目当中，因为我刚过来没多久，我都跟大家讲，甚至上这不是新闻的时候，那时候航运股真的跌到翻的时候，我跟大家讲货柜三雄都会反弹，结果那时候还有人不相信是不是反弹了，结果反弹完之后，现在大家又好像一面又看得很不错。大家知道我们先就评价的角度我稍微讲一下就好了啦，因为我讲你们想听就听，你们不想听就不要听、哦、那我只是讲我的看法。那我也说过我在券商研究这么久了，我也当过券商的分析师，也当过券商的副总、哦、券商投顾的副总等等、哦、我跟大家讲一个大概我讲结论啊，因为要跟大家讲很多的逻辑我讲时间也不够，因为这个是盘中的节目。好了，那简单的大概就看几个，
这是长荣今年预估的 EPS 啊，这个是 EPS 啊，这个是本益比啦，哈，二点五倍。好了，那我们来看一下，这个是 EPS 哦。元大证券估的今年长荣的 EPS 45.89，明年 EPS 45.3，有没有成长？没有成长，哦，没有成长。那估阳明啊，它的 EPS 今年是46.3，明年是41.42，哦，以这个报告哦是衰退。估万海更惨，今年40.3，明年是28.7，那更惨，哦，那更惨。好，那。其实说真的，假如以这边报告来讲，其实第一个你没有成长性的股票，其实说真的，你怎么会去买没有成长性的股票啊？你怎么会去买没有成长性的股票啊？那有可能它就是一个跌升性的反弹。那第二个来讲，其实很重要的是，其实它除了估长荣是 EPS 明年比今年成长之外，不管是马士基它估的 EPS 明年都比今年衰退，明年连马士基都衰退这么多，中原海控也是衰退。赫伯罗特也是衰退，全部都是衰退，全部他估的全球的比较大的这一些货柜厂商其实都是衰退，唯独估长荣是赚钱，这个你就自己想他怎么估。说真的，他里面报告有写，那你认不认同？我是觉得很扯啦，假如长荣假如都可以也是衰退啦，衰退一点点而已啦，那你马士基应该，当然他的货柜占比不是那么高，不是跟我们货柜一样，那你说中远海控那都摔那么多，其实你自己去看一下。那好，那只是你去判断，我的意思是说他就反正就只有估长荣成长啦，其他其实马士基这个他估衰退很多，这个是腰斩哦，获利是腰斩，今年的获利 EPS 是这样子哦，明年 EPS 是这样，这很惨哦。其实中远海控他估的也是几乎腰斩哦，好 EPS 好，那我们不管，那我们来看一下评价，国外的同业的平均的本益比，今年以今年来讲 2.6， 那因为衰退，所以明年的本益比 4.8 比较高。那你说真的，因为很多人都一直在讲我们的货柜三雄的本益比，我们货柜三雄的本益比比国外低很多，低很多，低很多，真的是低很多吗？真的是低很多了。马士基的本益比比较高，因为马士基它是全球最大的航运商，这个是 OK， 因为它是全球最大的。好，那我们把这几个平均下来，今年的本益比预估的 EPS 的预估本益比 2.6 倍，长荣 2.5 倍，另外的阳明 2.3 倍，万海 4.4 倍，你觉得哦，国内的平均的同业的本益比 3.4 倍，我的意思说你觉得有特别的特别特别的便宜吗？还好吧，你应该是说应该差不多吧，大家知道我的意思吗？那明年的本益比 2.5 倍，那这个是 4.4 啊，因为他估国外的这几家厂商的 EPS 都衰退，所以 4.8 倍。所以我要跟大家讲的意思，没有特别特别特别便宜啦。其实我不是因为股价涨与跌，我只是跟大家讲这些的东西啊。看一下评价，那每股净值的部分，每股净值的部分，那预估股价净值比，今年预估的国外的行商这些同业 1.3 倍平均，明年是 1.4 倍，这个是 1.8 倍，那1.2 倍，这个是 1.6 1.1， 这个是 2.9 两倍。好，那不管，我的意思是说，其实你有发现吗？你觉得股价净值比有特别特别的便宜吗？以今年来讲有特别便宜吗？也没有啊。其实所以我才讲真的没有特别特别的便宜啦。好，以现在来讲其实没有特别特别的便宜，那当然股价跌升会反弹，我说过这个我都相信啦、啊、可是你说会有爆发力，会有走回升行情，这个我倒是不相信啦、啊、好，因为时间的关系，所以其他东西我讲快一点哦，因为时间的关系。好，来，所以我说你要看一些报告齁，那当然哦，我讲那这个哦是元大投顾卢宏的报告哦，那至少人家给他 EPS 是成长的，明年比今年成长哦，那后年比明年成长，哦，那另外的这些你可以看到，其实预估的卢宏的部分，明年也都比今年成长，那这个有估出来的，后年也都比今年成长。那我的意思是说，至少这种后年成长，你要给它本益比多少倍，那是看每家公司不一样，看它的产业不一样。可是至少我的意思说，我不是叫你买卢宏哦，不是哦，我的意思是说，那至少这种 EPS 的股票，成长性的股票才值得你买嘛。才会有波段的行情嘛？那当然你要看现在的股价反应没了嘛，哦，要反应没，因为它的股价是创新高了嘛，所以它陆续在反应嘛，大家知道我的意思吗？
我不是叫你买这个，我们是不是要在这个地方，比如跌下来的时候去买这种股票，对不对？你就会大赚。或者在这个地方的时候，你知道的时候，你赶快去买未来两三年都会成长的股票，你是抱着会大赚，不是这样讲吗？那这些的东西，因为我们会看很多的研究报告，会很多的资料库啊。大家知道，我至少比你们厉害多，我至少比很多的台面上你看到分析真的，因为我们的资料库很多啊。你知道我的意思？那如虹的上涨带动了部分的纺织股，比如家公司等等，我要跟大家报，那是不一样的。如虹可以从十块涨到几百块，吉盛这种股票可能从十几块个位数涨到三百块、五百块，不可能，因为如虹是产品的创新啊。这些很多的纺织股它还是墨守成规啊，大家知道我的意思吗？所以它的股价就跟着景气在循环啊，跟着报价在循环，人家它是赚景气循环股，它是赚报价的钱啊，人家这个是赚产品创新的钱，所以不一样啊。那你就如虹，人家是跟 Nike 这些做比较，你有看到吉盛或者是拿原榜来跟 Nike 做比较，对不对？其实不会嘛，对不对？你知道我的意思，所以那是不一样的东西。好，那记忆体，讲到记忆体，我是不是跟大家讲过？其实事后你却发现，记忆体现在的万虹是不是上来？记忆体现在的华邦电是不是上来？记忆体现在的南亚科是不是也都上来？之前大家不是很看衰它，我不是跟大家讲，没关系啦。其实让市场慢慢的等再涨上来的时候，市场就会开始又开始讲了。我说这些大摩真的是很奇怪的大摩，我想你有持续收看我节目都知道，因为时间的关系我不讲了。南亚科，这是美光，连美光都涨了。以 No Flash 跟利基型为主的第一轮，万虹是不是这一波最强？之后呢，慢慢的华邦电会比较，万虹有没有？是不是？我也跟大家讲过，那么多大佬呛大摩了，大摩情何以堪？大摩情何以堪？我真的不知道他情何以堪。我要是那个分析师哦，我讲真的，我会觉得非常没有面子啊。非常没有面子，为什么？一直降，一直降，一直降啊！你是要降到什么时候啦？啊，然后之后难道就要赶快写利多？搞不好我不知道，搞不好就哎没有翻多了，翻多了，你知道？没办法，所以不要尽信外资啊！大家知道是尽信外资，不如不要相信外资啊！大家知道我的意思，华邦电这种就比较向上，这也没什么好讲，因为之前我都在大家最痛苦的时候，我都大家还不知道的时候。我跟大家讲，我们会拨乱反正，我不是跟其他的分析师一样，对不对？马后炮，那有用吗？那完全没有用，你看那个干嘛？浪费自己的时间。面板我就跟大家讲不一样，面板是景气循环股，面板是因为台湾的能力跟大陆的能力其实差不多，台湾没有特别样 ，No Flash 立即前期一点，那是不一样的，我都讲过，所以我想我也不再多讲。散户不一定会被割韭菜，相信我。你跟到对的分析师，或者是你真的非常厉害，你懂未来的产业，不是看过去，不是看现在，你真的懂未来的产业的发展，未来公司的基本面的发展。我跟你讲，你是散户没关系，你不会被割韭菜。你是大户，你不懂这些东西，你整天只是在看技术面，只是整天在看筹码面，只是整天在看报章杂志媒体操作股票。你再怎么大户，我跟你讲，你还是被割韭菜啊。所以投资人，你要选择的是什么？你要选择专业的分析师啊，带领你，你才不会被割韭菜啊。不然常常被割韭菜，我跟大家报告，很痛苦的。操作股票、投资股票是一件快乐的事情，不要把自己搞到也赔钱，又输了健康，输钱又健康又不好，身体又不好，那其实这样就退出股市。所以我觉得你要找一个真正了解未来产业、个别公司未来展望的分析师啊，哦，这才是你重要的啦。不然茫茫股海中，说真的，要赚钱不容易啊，长久下来要赚钱不容易啊。好，那我想还是跟大家提醒一下 ，Lite 哦，加我们的 Lite 这边有这个有条码的部分哦，可以扫一下 QR code 哦，那或者是 Good。at good 158 at good 158，那请点我啊，那在家要记得按回复一，然后这边有 good light 啊，等等等啊，大家可以看一下啊。我想，当然啊，在目前来讲的话，我想你假如有任何的问题啊，或者是持股诊断的问题等等等，
我想那可以加我们的行列。那现在我们在固的投顾啦，所以你要加入要到固的投顾加入哦，你加入要到固的，电话0800-55808 0800-55808，好，那也欢迎加入我们兆力的一个团队啊，0800-55808。那当然我们会把会员的权益摆在第一，真心对待大家。好，那泰弱留强啊，持股渐减，风险控制风险，尽量获利。我想这是我们带领会员啊最重要的一个目标。好，那当然有想要加入我们行列的0800-55808。那最后谢谢大家的一个观赏，也祝福大家在未来操作都可以顺利赚大钱，谢谢。